优质声音，历来有很多的要求，额外的喇叭、额外的扬声器等。换句话说，也就是要更多的硬件器材，这也意味着额外的费用，外加上的零件也占用了那已经有限的空间。直到现在，介绍这套革命性的 Bon Jovi 邦乔飞 DPS 数位音效处理科技，为您的丰田汽车带来科学音质。DPS 数位音效处理是一套革命性的科技软件，即时的动态重组声频，来达到最佳的播放效果。此科技软件提供了录音室中的音质，而不需要额外的喇叭与扬声器等硬件器材。DPS 数位音效处理可直接安装到您的车中，并使用原厂的音响和喇叭。安装后完全是隐藏的，根据您丰田车内的播放环境来强化所有的声响播放，弥补因为车外道路的噪音而造成的影响，为压缩过的声音文件如 MP3 提供最佳的播放效果。调和不同的声音源如 CD 光碟、调频、调幅或卫星收音机所造成的音量差异，改善所有的声音源，包括您的携带式音乐设备如 iPod。DPS 数位音效处理是由音乐界的专业团队所研发，他们制作过马丹娜、史密斯飞船、邦乔飞、艾瑞克克莱普顿、迈尔斯戴维斯、比利乔尔、比比王等知名爵士乐歌手的众多唱片，所以他们知道何种声音为优质的声响。这就像您将收藏的 MP3 和 CD 重现出原录音室中的音质一样。DPS 数位音效处理是尖端的车辆音响升级科技，您将听到的声音是以往所无法处理出的高低音，你也将感受到在任何的音量下那惊人的声音清晰度。由最新科技的数位软件来特调您车辆内既有的硬件器材设备，将压缩过的声音给临场感，强化重低音，并将清晰的乐音与细部的高音加到您音乐该有的地方，让您听到前所未有的声音。Bon Jovi 邦乔飞 DPS 数位音效处理将带给您的丰田汽车录音室的音质。